山顶的乌狗兄，较早的时代吼，咱常听着讲乌鸟乌狗咧啥意思？哦，这乌鸟乌狗，乌狗就是真漂亮的少年家。咱都市的少年家一定是风度翩翩，但是山顶的乌狗兄又如何呢？咱邀请咱盛家宏来演唱山顶的乌狗兄。江泽山，林如望，杨九，山顶的乌狗兄。小鸭住在金锅边，我们家的青蛙心脏是最对。